天你们为什么要坐在这儿，而我为什么又站在这儿？我快速地回忆了一下，我发现迄今为止我参加过的所有会议，绝大部分都是台上的人废话连篇，台下的人昏昏欲睡。所以，当今天我有资格站在台上，而你们坐在台下的时候，我决定不这么做。我希望，如果我有幸能够活到耄耋之年，而在座的各位，到那时候也都活在世上，我们再次相见，想起今天我们说的话，大家能够依然记忆犹新，言犹在耳。首先，我们要做出一些改变，压缩行政部门，以及改变评价体系。因为当我还是一个年轻律师的时候，我就对僵化的考核体系深恶痛绝。虽然这一体系被发明出来的初衷是为了更好的管理，但是它非常不适合一切有创造力以及有自尊心的个体。他把人当奴隶。你们被要求每天写日报，每周写周报，每月写月报，但我相信，你们当中的大部分人，一定会为了对付这些日报、周报、月报犯过愁，而去胡编乱造，甚至嫁祸给无辜的客户。比如你们的客户如何难缠，以至于你们不得不花费大量的时间和精力去安抚他们。而事实上呢，你们只是因为当天没有可以写到日报里的业绩而已。所以，今天这个考核体系正是寿终正寝了，因为我比大家更不想浪费你们自己的聪明才智。但是啊，这并不代表就不需要考核了。砸碎旧的东西总是容易的，任何一头驴都可以踢倒一个谷仓，但是建立谷仓，驴就不行了。这几天呢，我一直在思考，如果把全景比喻为一艘船，那么现在我就是船长。我要带着大家到什么地方去？这就是通俗的战略。全景的战略是什么？未来几年，我们全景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律所？而在座的每一位，又对自己的未来有一个什么样的职业期待？请诸位原谅，我不敢在这儿承诺你们在座的每一位都能实现自己的人生目标，获得自己想要的幸福生活。因为有些人的目标实现是以丧失良知为前提，有些人的幸福生活是建立在他人的痛苦之上，而我不希望你们中的任何一个人成为这样的人，我自己也耻于与这样的人为伍。今天我站在这儿所说的每一句话，都发自肺腑。所以我希望你们每一个人都能知道，都能清楚地知道我的目标，也希望你们能够认同我、支持我、赞同我的观点。第三，我可能不能保证全景在我的带领之下成为最赚钱的律所，但我可以保证，全景可以成为最值得尊重的律所。我也不能保证你们每一个人都可以赚到很多很多钱，但我可以保证，你们在全景的每一天都能感到人间值得。作为船长，我不能保证我们全景未来会一帆风顺，
我也不能保证我们全景未来不会遇到大风大浪，但我保证，我一定会尽我的全力，为大家挡风遮雨，奋不顾身，一往无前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散会。罗主任，不好意思，琳达，我就很简单几句话。你说，你的新秘书不是就用封主任原来的秘书吗？狄坤怀孕了，高龄产妇，医生说她得卧床，所以你得找个新秘书。哦，这事儿咱们回头商量。好。